你是不是也觉得只要把买回来的菜往冰箱里一塞，就万事大吉了？甚至很多婆婆妈妈把冰箱当成了长生不老箱，不管是吃剩的饭菜、刚买的蔬果，还是干货调料，只要冷气一吹，它们就永远新鲜。如果你也是这么想的，那接下来的内容可能会让你惊出一身冷汗。根据2025全球居家环境健康报告的最新调查显示，全球有超过 75% 的家庭冰箱，其内部细菌载量竟然超标了整整500倍。更可怕的是，冰箱不仅不是杀菌箱，它其实只是一个细菌减速带。有些致命的嗜冷菌在4摄氏度的低温里，甚至比在室温下活得还要滋润。甚至有些我们习以为常、天天都在吃的健康食材，只要踏进冰箱大门的那一刻，就会在分子层面发生某种化学变异，从全家人的营养来源，瞬间变成致命毒素的温床。这绝不是危言耸听，你以为你是在保鲜，其实你可能是在给毒素续命。冰箱门的每一次开关之间，都藏着全家人看不见的健康黑洞。这部影片我会彻底撕开冰箱保鲜的假象，带你看看那5种绝对不能进冰箱的常见食物，尤其是第一种，几乎每个家庭的冰箱里都有它。我们要说的第一类就是以马铃薯、洋葱、大蒜为代表的根茎类蔬菜。很多家庭主妇觉得马铃薯这东西容易发芽，发芽就有毒，所以放冰箱冷藏肯定最安全。但我告诉你，并不是只有发芽的马铃薯有毒，冰箱冷藏过的马铃薯，在下锅的那一刻，可能已经完成了从菜到毒的转变。这里涉及一个非常深层的生物化学过程，叫做低温诱导甜化。你要明白，当马铃薯长期处于4摄氏度以下的环境时，它内部的淀粉酶会异常活跃，强制把淀粉转化为还原糖，比如葡萄糖和果糖。你可能会说，变甜了不是更好吃吗？错，大错特错。国际癌症研究机构在最新的实验中再次确认，当这种高糖分的冷藏马铃薯经过120摄氏度以上的高温烹饪，也就是我们最爱的炒土豆丝、炸薯条、煎马铃薯块时，这些多出来的还原糖会与马铃薯自带的天门冬酰胺发生强烈的美拉德反应，产生大量的丙烯酰胺。丙烯酰胺是什么？它是公认的2甲类致癌物，长期摄入会损伤神经系统，甚至增加患癌风险。也就是说，你自以为为了保鲜把马铃薯放进冰箱，结果却亲手把一盘普通的菜变成了一盘致癌物炸弹。除了马铃薯、洋葱和大蒜进冰箱也是一场灾难。你有没有发现，放进冰箱的洋葱过不了几天就会变得软塌塌的，甚至剥开后中心有一股奇怪的腐烂味？这是因为冰箱是一个高湿度的封闭环境。洋葱和大蒜属于低呼吸作用食材，它们需要的是干燥通风。在冰箱的湿气攻击下，洋葱的纤维组织会迅速松散，这时候肉眼看不见的真菌孢子会顺着鳞片缝隙直接渗透进核心。等你发现它表面长黑毛的时候，其实整个洋葱的内部已经全都是霉菌毒素了。特别是大蒜，冷藏会导致大蒜变软发霉。这种霉变往往是从蒜瓣内部开始的，你从外面看可能还是白色的，但切开后里面已经发绿或发黑。这种被真菌污染的大蒜含有极强的代谢毒素，对肝脏的损伤是不可逆的。那么这些东西到底该怎么放？马铃薯请给它找一个阴凉避光通风的纸箱，记住放一颗苹果进去。苹果释放的乙烯气体能有效抑制马铃薯发芽，这比冰箱管用100倍。洋葱与大蒜用网袋挂在通风处即可，只要保持干燥，它们可以存放数月而不变质。大家一定要记住，不要试图用低温去对抗生物的天性。有些食材离开泥土后的避风港应该是通风的竹篮，而不是潮湿的冰箱。如果你觉得到这里已经够震撼了，请动动手指帮我点个赞，这能让更多人看到这部影片，避开饮食误区。接下来我们要聊的是第2大类，热带及亚热带水果。很多主妇有个习惯，水果买回来不管3、7、21全塞进冰箱。但你有没有发现，有些水果在外面放着还好好的，一进冰箱反而烂得更快了？这里我们要引入一个非常关键的植物学概念，叫做冷害。你要明白，香蕉、芒果、木瓜这些水果，它们祖祖辈辈都生活在20摄氏度以上的热带，它们的细胞膜结构是为了抵御高温而设计的。
当你强行把它们塞进4摄氏度的冰箱冷藏室，对他们来说就像是把一个穿短袖的人直接丢进了北极。在这种极端低温下，水果的细胞膜会发生相变，从流动的液体状态凝固成固体，导致细胞壁直接崩溃。细胞内部的营养液就像决堤的洪水一样往外渗，这就是为什么香蕉放进冰箱表皮会迅速变黑，那不是熟了，那是细胞自杀后的痕迹。渗出的营养液成了冰箱里细菌最完美的培养基。这里要重点点名番茄，很多人为了让番茄不坏，非要冷藏。根据2025年农业食品科学研究的最新报告，番茄在5摄氏度以下的环境中，其内部产生风味的挥发性物质会减少65%以上。更严重的是，冷藏会破坏番茄表皮的角质层。你以为它还红彤彤的，其实它的防御系统已经彻底瘫痪。这时候，一种叫展青霉素的真菌会悄悄潜入。这种霉菌毒素极其耐高温，你哪怕把它熬成番茄牛腩，毒素依然存在。长期摄入会对人的呼吸道和泌尿系统造成损伤。热带水果在受到冷害应激时，会疯狂释放一种气体——乙烯。在冰箱这个密闭的小空间里，乙烯浓度会迅速飙升，结果就是你那根冻伤的香蕉会像催化剂一样加速冰箱里所有其他果蔬的腐烂。这就是为什么有时候你觉得冰箱里的菜坏得莫名其妙。2026年的科学存放指南告诉我们，没熟的水果绝对进入冰箱。芒果、牛油果必须在室温下放到按压有弹性。如果实在吃不完，先切块，放进真空密封盒，然后再塞进冰箱，且存放时间不要超过24小时。番茄请放在阴凉处的篮子里，地部朝下摆放，这样可以减少水分流失，延长寿命。讲完了这些明面上的食物，你可能觉得只要注意分类存放就安全了，但你忽略了冰箱里最阴险的一群居民。他们不需要氧气，甚至不需要热量，他们在0度左右的环境里疯狂蹦迪，目标是你的血液和大脑。如果说水果的烂掉还能一眼看出来，那么淀粉类食品的变质则是最危险的伪装者，它们就是馒头、面包、米饭、面条等淀粉类主食。很多家庭习惯把吃不完的馒头、面包随手塞进冷藏室，觉得这样干干净净。但我告诉你，你正在亲手制造一种叫老化回升的物理陷阱，并给最毒的霉菌递上了邀请函。这里有一个非常硬核的知识点：淀粉在什么温度下老化的最快？答案正是2摄氏度到6摄氏度，这刚好就是你家冰箱冷藏室的设定温度。淀粉类食物在制作时经历了糊化，分子结构是舒展的、松软的，但一旦进入冷藏室，淀粉分子会迅速回升，重新排列成一种严密的结晶体。这就是为什么冰箱里的馒头会变硬，面包会掉渣，米饭会变干。这种过程是不可逆的，即使你重新加热，它的口感和营养价值也大打折扣，而且极难被肠胃消化。很多人看到面包边上长了一点点青霉，舍不得扔，觉得把那块切掉就行了，千万别这么干。淀粉类食物结构疏松，就像一块海绵。当你肉眼能看到长毛的时候，说明霉菌已经完成了它的基建工程，它的菌丝可能早已纵横交错地占领了整个馒头内部。最可怕的是，淀粉类食物在冰箱的高湿度下极其容易滋生黄曲霉毒素。请记住这个数据，黄曲霉毒素的毒性是砒霜的68倍。它是目前已知最强的生物致癌剂之一，目标非常明确，就是你的肝脏。冰箱的低温并不能杀死它，只能减缓它长毛的速度，但它分泌毒素的过程可没停。既然冷藏不行，那该怎么办？短期存放1到2天，馒头、面包放进密封袋，排掉空气，常温存放即可。长期存放3天以上，请直接放进-18摄氏度以下的冷冻室。原理在于，在极低温下，水分会直接结冰，淀粉的老化回升过程会被瞬间冻结。冷冻的馒头不用解冻，直接上锅蒸，口感能还原到刚出锅的90%。剩米饭同样道理，趁热装进保鲜盒，稍凉后直接冷冻。下次做炒饭，这种米饭粒粒分明，且避开了霉菌污染风险。听到这里，如果你也觉得家里长辈存放食物的方式需要改变，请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并将这部影片分享给他们，这关乎全家人的健康。接下来我们要聊一聊真正的夺命杀手，在医学界它有一个令人闻风丧胆的名字——李斯特菌。
绝大多数细菌在4°C都会进入休眠或生长缓慢期，但李斯特菌是个异类，它具有极强的适冷性，在0°C甚至更低的温度下，它依然能从容地生长繁殖。根据2025年末发布的报告，因冰箱交叉污染引发的李斯特菌感染率在过去3年中上升了12%。它最恐怖的地方在于其隐身术，被它污染的食物看起来、闻起来、摸起来和新鲜食物没有任何区别。很多家庭为了省事，吃剩的西瓜直接往冰箱里一塞，甚至连保鲜膜都不贴。此时，如果你的冰箱里还放着没洗干净的生蔬菜，或者包装不严的生肉，交叉污染就开始了。李斯特菌会通过冰箱内的空气循环和冷凝水滴，从生肉表面跳到你的西瓜上。你第二天拿出来吃的时候，实际上是在吞下成千上万个嗜冷菌。健康成人可能只是腹泻，但对于老人、小孩和免疫力低下的人，它会导致败血症、脑膜炎。特别是准妈妈们，李斯特菌是胎儿的头号天敌，严重时会导致流产。冰箱不是真空包装机。那些不盖盖子的剩菜，就像是在细菌的自助餐厅里大开舱门，你省下的是几块保鲜膜的钱，透支的却是家人的免疫系统。除了这些，还有很多精明主妇最容易掉进去的节约陷阱，那就是觉得什么东西贵，什么东西就该进冰箱。比如昂贵的茶叶、珍贵的蜂蜜、高级坚果。蜂蜜放在冰箱里会吸出葡萄糖结晶，虽然这不影响食用，但它会极大的破坏口感，让你在复温时因为受热不均导致营养损失。其实蜂蜜天然的高渗透压就是最好的保鲜剂，常温密封才是它的归宿。坚果与食用油在冰箱门的频繁开关下会遇到剧烈的温差，这种温差产生的冷凝水会进入油瓶和坚果袋，引发水解酸败。你吃到的那股哈喇味正是油脂氧化产生的自由基，它们是诱发身体慢性炎症的元凶。茶叶和干货具有极强的多孔结构，进冰箱如果不经过专业的抽真空处理，它们就是冰箱里的除臭剂，它们会疯狂吸收大蒜剩菜的味道。你花大价钱买的极品茶叶，冷藏1周后喝出来的可能全是昨天那盘回锅肉的味道。说了这么多不能放，那到底该怎么放？请收好这份2026年最新修订的冰箱科学管理清单。第一是垂直分区法则，也就是熟上生下，上层存放熟食、剩菜、酸奶，这里温度最稳定；下层存放生肉、海鲜，必须用独立密封盒，防止血水滴落污染下层。抽屉存放蔬菜水果，并利用新款冰箱自带的乙烯滤芯进行保鲜。第二是70%原则，冰箱千万别塞满。留出30%的空间，让冷空气循环，塞得越满，冷空气死角越多，细菌繁殖越猛。第三是科技助力，如果条件允许，给冰箱配一个银离子除味器。2026年的技术已经能实现99.9%的嗜冷菌抑制。第四是标签系统，给每个保鲜盒贴上日期，记住冷藏不超3天，冷冻不超3月。这部影片讲到这里，我突然想起一句话：厨房是一个家庭的药房，而冰箱则是主妇最后的防线。很多时候，我们把食物塞进冰箱，其实是在表达一种隐秘的爱。我们舍不得扔掉那些剩菜，是因为那是辛苦劳作的成果。我们买来最好的水果塞满冷藏室，是因为想让家人随时能吃到新鲜。但真正的爱不应该只是拥有，更应该是守护。我们学习这些看似枯燥的科学知识，研究那些微小的细菌和复杂的分子反应，并不是为了制造焦虑，而是为了在那道冰箱门关上的时候，我们心里是踏实的。当你下一次举起那个吃剩一半的西瓜，或者那袋放了很久的面包时，请停顿那1秒钟。那1秒钟的理性，可能就守护了孩子1整周的肠胃健康，也可能规避了父母一次突如其来的急诊。冰箱不是保险箱，你对家人的心才是。科学存储是为了更有尊严的享受美味。如果这部影片让你对自家的冰箱有了新的认识，请把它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也许你的一个分享就能改变他们几十年的错误习惯。关于厨房卫生，你还有哪些想知道的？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